下午好，今天是礼拜天的下午，我们现在是到了 Shirley Chisholm 的一个公园，这个公园的名字是一个 Congresswoman 的名字来命名的。这位众议员在他那个年代为了黑人的平权运动做出了特别大的努力，所以这个州立公园是以他的名字而命名的。这一片州立公园像世外桃源一样，一下子就感觉像到了一个荒郊野外一样。待一会儿我们就沿着这个山包骑车，现在我们是去拿自行车，刚刚还有点下小雨呢，现在都露出蓝天来了，这天真舒服，不冷不热的。这公园里面还有一条河，这边犹太人比较多。这些小 container house 做得多可爱。我们是在这儿拿车，Hello， 啊，还多挺多选择的。Drinks? Yes. Wait, they're both silent, so they can. Okay. 我倒是希望找一个女车，我觉得女车好骑一点。我最后拿了这个绿色的，这个 bike 特轻。We'll see. Yeah. 这个公园除了有河，而且还有海。这海是内湾，所以水特别的静。今天这云特别漂亮，因为刚才下过雨。远处这个机场是 JFK。这水湾里也生活这种海鸟，是那种在佛罗里达最常见的，脖子特长，长着胡子一样那种鸟。这地方是可以钓鱼的。看这云，今天这云太漂亮了。What a beautiful Sunday！ 哇、oh, ，That's nice. They got one.Hello， 这种石子路其实没有那么容易骑，骑起来很累。Look my bike. It's not built for this. Here we go. 在这儿骑行特舒服，因为没人。看这小山坡多漂亮，加上这云，路的这边就是海湾，这小风一吹还特凉快。旁边这蛐蛐叫的也好听。我们就是从那边骑过来的。现在我们骑到半山坡这儿了，下面就是那个海湾。刚才看钓鱼人那地方就在这儿，这一片看去特别像意大利那个 Tuscany。Thank you.
沿途经过这些海滩都特别安静，没事的话在这坐着也挺舒服的。一路骑过来都没人，旁边是一条高速公路，看今天是云。我现在要往岛的那边骑，旁边是一个小山丘，感觉这儿公园里都有免费的水。从这儿可以直接到水边看看，对面树后面这小房子就是我们刚才租车的地方。看这水里头好多的小鱼，不知道从这镜头里能不能看出来，特别多这鱼苗，因为这个地方是淡水和海水汇合的地方。今天的天气像热带的天气一样，天上有这么多海鸥飞，真是特别神奇。忽然让我想起来，我们上次在澳大利亚，一到傍晚的时候，蝙蝠也是这么飞，可能是要回家。这是今天的 color 真漂亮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Thanks for watching.